好，那现在我们就已经在电脑上面成功的安装，并且启动了 Google TV， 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像 YouTube 等一些安卓应用。那么我们还可以在 Google Play 里面去下载更多更丰富的安卓电视应用了。大家好，欢迎来到向北的频道。今天我们来和大家分享直接在电脑上面来安装原生的 Google TV 或者原生的安卓 TV 来使用。那不管你是 Windows 还是 Mac 或者 Linux 电脑，都可以免费的安装使用啊。下面呢，我们就详细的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好，那首先呢，我们来打开电脑的浏览器啊，然后呢，我们在 Google 里面来搜索 Android Studio 啊，搜索 Android Studio。然后呢，一般来说，搜索的第一个结果就是啊，我们直接点击进入。好，现在呢，我们就进入到了安卓 Studio 的页面。如果你进来以后呢是纯英文的页面，那么你可以在右上角的这里可以更改语言啊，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那么下面呢，我们就可以根据自己所使用的电脑的系统来下载对应的安卓 Studio 安装包啊。我们来拉到下方啊，找到这个安卓 Studio 下载。我们可以看到啊，安卓 Studio 呢，它有 Windows 版本，有 Mac 版本，以及 Linux 版本，还有 Chrome OS 版本啊，支持的还是比较丰富的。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电脑系统下载对应的版本啊。那不管你使用的哪个版本，我们今天的分享呢都是通用的，也就是说啊，安装啊、操作啊、使用基本上都是一致的。那如果你使用的是 Windows 电脑，这里呢推荐使用第一个安装包啊，它这里呢有这个推荐。那么如果你使用的是 Mac 电脑，如果是英特尔芯片的 Mac 电脑，选择这个安装包；如果是 Apple 芯片啊，也就是 M1 啊、M2 啊这一类的芯片，选择这个安装包啊。那其他的大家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选择就可以。那我们今天使用的是 Windows 电脑来和大家分享的，那么我们就下载这个安装包啊，我们直接点击第一个，然后呢，我们拉到下方。这里呢，我们首先打上勾啊，打上勾以后，下面这里呢，我们就可以 download 这个 Android Studio 的这个安装包了啊。那我们直接来点击下载啊，点击好，然后呢，这里就开始在下载了。然后我们只需要等它下载完成，就可以来进行下一步的安装了。耐心等待一下。好，那大家现在可以看到，我已经把这个 Android Studio 的安装包下载到了桌面啊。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双击它来进行安装了啊。那么打开以后呢，我们选择 Next 下一步，然后呢继续选择 Next 下一步啊。这里我们保持默认就可以，点击 Next 下一步，然后点击 Install 安装啊。然后呢，我们等这个绿色的进度条跑完啊。好，当这个绿色的进度条跑完以后呢，我们继续点击这个 Next 啊，然后呢，我们就安装完成，然后点击这个 Finish。当我们点击 Finish 以后呢，这里它就会自动的启动这个 Android Studio 啊。我们来点击。好，到这一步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 Don't Send 啊，不发送。好，到了这一步呢，我们直接选择 Next。那这里呢是让你来选择啊标准的安装以及自定义，我们保持默认的标准安装就可以了啊。点击下一步 Next， 继续下一步 Next。好，那么到这一步呢，我们要选择右边的 Accept 啊。那么我们来选择 Accept， 大家看到这里的红色的这个星号都没有了啊。我们直接选择 Finish 啊，然后呢就开始下载这些包了啊。那这里要特别提醒的就是，一定要保障你的网络能够正常访问谷歌来下载这些包啊。那么我们只需要耐心等待它的这个进度条跑完、下载完。好，那么下载完成以后呢，到了这个页面。然后呢，我们直接点击右下角的 Finish 啊 ，OK。现在呢，我们这个 Android Studio 就成功的安装了。然后呢，我们来点击这个 More Actions 啊，点击这个，然后呢，再来点击这个 SDK Manager 啊。
好，这里呢，我们来进行选择啊，我们把2、3、4啊，一共打这3个勾，就是一共是4个勾，都给它打上啊。打上这几个勾以后呢，我们就点击 OK， 然后呢，它就会下载这些包啊。好，我们来点击 OK。那它这里呢，确认将会安装这些组件啊，我们直接点击 OK。然后呢，它就开始下载这些组件了啊。那么我们只需要耐心等待。同样的，再次提醒，保障你的网络能够正常的访问谷歌，能够下载这些啊。好，下载完成以后呢，我们点击 Finish，OK，然后呢，我们再次点击这个 More Actions 啊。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点击这个啊，虚拟设备管理啊，点击它。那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呢，它自动生成了一个叫 Pixel Fold 啊，这是一个安卓平板的虚拟设备，你可以不管它，也可以把它删掉啊。那我把它删掉吧，看起来干净整洁一点啊。点这里，然后点击这个 Delete， 给它删掉啊，看起来干净整洁一点。那我们今天呢，主要是来创建这个 Google TV 或者安卓 TV 的啊，我们下面呢，来点击这里的这个加号，然后我们来点击这里的这个 TV 啊 ，TV。那么这里呢，你可以根据你自己显示器的这个分辨率来选择啊，有 720P， 还有 4K， 还有 1080P， 你根据实际情况啊。那比如说我的显示器呢是 4K 的显示器，那我选择 4K 啊，可以看到呢 4K 呢是3840啊2160。OK， 选择以后呢，我们选择 Next， 然后呢，我们这里呢需要下载这个 Google TV 的这个镜像啊，我们直接点击着第一个，大家看一下后面显示是 Google TV， 点击下载。好，那么这里呢，它就会自动的去下载。那同样呢，需要你的网络能够正常的访问 Google 去下载这些。好，下载完成以后呢，我们来点击这个 Finish 啊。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点击 Next，OK。那到这一步呢，这里的这个名字啊，你可以保持默认，也可以自定义啊。那我们这里呢，来给它自定义一个名字啊。好，自定义完名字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对这个 Google TV 来进行设置了啊。我们点击左下角的这个啊，鼠标这里点击，然后呢拉下来，我们可以把这个启动啊，也就是这个 Boot Option 给它选择成 Cold Boot 啊，也就是冷启动。然后呢，下面就是这个 Google TV 的这个配置了。首先 RAM 啊，也就是这个内存，我们把这个 MB 给它选择成 GB 啊，可以看到它默认的是2GB 啊，2GB 默认的就 OK 啊。记得之前呢，我们有分享过一些安卓盒子，很多朋友呢吐槽说安卓盒子的配置比较低啊。那么今天呢，我们自己可以自定义了。如果说你的电脑本身的配置比较高的话，那么你可以把这个内存给它给多一点。比如说呢，你可以给一个4GB 或者给个8GB 啊，只要你这个电脑的内存比较富足啊。那我当前的这个演示的电脑内存还算比较富足，那我索性啊任性一把，给它个8GB 啊。实际上你如果自己玩的话，4GB 就够用了啊。然后下面的这个存储啊，大家看一下，我们再把它改成这个 GB， 它默认的是2GB 啊，确实有点小。那么如果你多给一点呢，你就可以多装一些安卓的电视应用啊。那我们这里呢，可以给它个10GB 啊就可以了。那我也想再任性一把，给它个90GB 啊，反正是自定义嘛，自己玩呢。大家可以跟我一样啊，也可以说按照自己的实际的电脑来啊。正常来说，你给个4GB 的内存啊，或者说这里给个10GB 的存储啊，就可以去玩了啊。我自己呢是因为电脑的硬件配置还可以，所以我多给了一些。大家根据实际情况来。然后下面的这个 SD card 啊，建议选择成 No SD card 啊，就不要它了。反正这里的存储给的也挺多的。那么下面这里勾呢，给它取掉 ，OK。然后呢，我们点击这个 Finish。好，现在呢，我的这个 Google TV 就创建好了。那么创建好了以后呢，我们
选择它，然后点击右边的这个三角号啊，开始启动 Start 啊。好，启动以后呢，现在我已经看到了 Google TV 的启动 logo 了啊，非常的不错。好，现在呢，我们这个 Google TV 就已经启动了啊，我们只需要登录自己的 Google 账号就可以去使用了。然后呢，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这个按钮啊。首先第一个按钮呢就是开关机的按钮，然后这个呢是声音加，这个呢是声音减啊，然后这个呢是截图啊，就这个照相机是截图的按钮，这个呢是放大，然后这个呢是返回啊，这个呢是进入主页键啊 ，Home 键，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跟遥控器上面呢都是一样的。然后呢，你点击这3个点号，这就是最下面的这个，点击一下。哎，大家看一下，这里呢还出现了一个遥控器。那么这个遥控器呢，跟我们实际使用的 Google TV 啊、安卓 TV 啊这些遥控器都是一样的。然后那现在呢，我们可以登录自己的这个 Google 账号啊，我们用鼠标也是可以的，点击这个 Set Up Google TV 啊，然后呢点击这里啊，我们就可以来登录自己的 Google 账号了。那这里呢，我就自行登录一下。好，输入密码以后呢，我们可以用这个遥控器过来，点击确认。好，现在呢，我们就已经成功的启动了 Google TV 啊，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电脑上面直接来使用 Google TV 了啊，非常棒。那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呢可以直接来操作这个啊，非常的方便。然后呢，它一进来，它这个语言默认的是英文的，我们可以在这个设置里面啊，把它的这个语言改成这个中文啊，这个用鼠标能操作啊，这个它并不是所有的都可以用鼠标操作，有的呢是需要用这个遥控器啊，有的是用鼠标。那点击这个 System， 然后呢这里有这个 Language 啊，选择 Language， 然后呢拉到最下面，选择自己想要的语言啊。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语言更改成中文了啊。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上面来操作了啊。你使用这个遥控器啊，你看一下，我用它啊，这个跟我们操作真实的 Google TV 盒子是一模一样的。而且呢，你是可以去安装啊应用的。它这个 Google TV 里面呢，在这个搜索应用和游戏里面，实际上这个就是 Google Play 的入口，你可以在这里来下载啊不同的这个安卓应用啊，非常的方便。当然，你比如说想在这上面来观看 YouTube 也是可以的，直接点击可以打开。好，那进来以后呢，我们可以来搜索一个 4K 的影片啊。好，我们随便来打开一个，比如说第一个。那实际上呢，它可以在这里面看最高的 4K 啊，因为我当前显示器是 4K 的啊。好，可以点击这个一键进入主页啊。非常的方便。好，那更多的我就不去再演示了。那有的朋友呢说，哎，我还想体验一下原生的安卓 TV 啊，当然也是可以的啊。实际上呢，原生的安卓 TV 和 Google TV 也差不多。那下面呢，我来和大家分享如何去体验原生的安卓 TV 啊。那首先呢，我们先来把这个 Google TV 给它关机啊，长按住这个关机按钮。好，那刚才呢，我们体验了原生的 Google TV， 那下面呢，我们还想要再体验一下原生的安卓 TV 啊，其实也是可以的。那么我们最简单的就是直接再新建一个，实际上呢，你可以把之前的这个 Google TV 修改一下也是可以的啊。为了给大家演示呢，我们再新建一个原生的安卓 TV 啊。首先呢，点击这个加号，这些呢都跟刚才一样啊，选择 TV， 然后根据自己的显示器的分辨率啊，我这里是 4K， 我就选择 4K 啊。这个跟刚才 Google TV 是一模一样啊，然后我们选择 Next。这里呢，大家看一下，我们刚才呢是下载了这个 Google TV， 那然后呢，我们来下载这个安卓 TV 啊，来下载第二个，大家看一下，它是安卓14的这个安卓 TV， 我们来下载它，点击。好，那现在呢就正在下载了。同样呢，保持你的网络啊，可以正常的访问 Google。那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呢，这个 Downloading 后面的这个地址呢，就是谷歌的这个地址啊，所以你的网络呢一定要正常的能够访问 Google。我们耐心等一下。好，那下载完成以后呢，我们点击 Finish 啊。好，那下载好了以后呢，我们这里选择这个安卓 TV 啊，大家看一下 14.0，
然后呢，我们点击 Next。那到这一步呢，就是你可以自定义命名，也可以保持默认啊，跟刚才那个 Google TV 是一样的。那后面呢，我们就加速了啊。好，那么这个原生的安卓 TV 创建好以后呢，我们点击这个三角号来启动啊。好，那现在呢，这个安卓 TV 就启动成功了啊，跟刚才我们启动 Google TV 是一样的。它默认呢界面都是纯英文的，然后呢已经安装好了像 Google Play 啊，你可以在这个里面下载应用，还有像 YouTube 等等这些应用。当然了啊，更多应用你在 Google Play 里面下载就可以。然后呢，我们点击这个齿轮啊，然后点击这个啊。然后可以把这个语言给它设置成中文，或者说你想要的任何语言都可以啊。好，那现在呢，我们把这个语言就设置成中文了啊。那同样的，你也可以点击最下方的这3个点，调出这个遥控器啊。这个遥控器呢，用起来很方便，搭配鼠标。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设置里面啊，这是当前的这个原生的安卓 TV。在关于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啊，它是安卓14的这个操作系统啊，好，然后呢，你可以打开这个 Google Play 啊，在这个 Google Play 商店里面，你可以登录你的 Google 账号，然后去下载更多的安卓应用，包括游戏啊等等这些啊，非常的方便啊。同样的，默认安装好的 YouTube 你也可以打开去看更多的这个 YouTube 视频。那同样的，如果你不想使用的话，你可以长按这个关机按钮，把这个安卓 TV 给它关机啊。好，那关机以后呢，我们刚才创建好的这个原生的 Google TV， 还有这个原生的安卓 TV 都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给它关掉啊，把这些都可以关掉。好，那么关机以后，如果下一次你还想要再继续在电脑上面使用这个原生的 Google TV 或者安卓 TV， 那么我们同样再次打开这个安卓 Studio 啊，找到这个应用，然后呢，你启动它。然后呢，点击这个 More Actions， 点击这个虚拟设备管理这里啊，大家看一下，它又在这里了。然后呢，你要用哪个你就启动哪个，然后正常的使用就可以了，就非常的方便啊。好了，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全部的分享，希望能够帮助到你。如果你喜欢本期的分享，别忘了点赞、评论、订阅我们的频道，更多精彩，我们下期再见。